我就利用了项目赞助的那万块筹划跟出版这本书。这本书是2015年我的演出啊《四人悬案》的一个脚本，加上我的原创的脚本啊，两部分，原创跟演出本。再来一个是2016年的向历史提问号啊，那个相声系列，所以三部分的内容在这里啊。所以非常感谢这个华族文化中心的特别贡献奖啊的这个项目赞助。我回想起来啊，就去年吧，通知我得奖的时候，我就相当的兴奋，我也意外，因为这是第一个颁给我。当然我也从评判的阵容啊看得出来，他们都是对文化方面非常有认识的，所以这个奖的颁发应该是相当慎重的了，所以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大的鼓励。我希望新加坡的华族文化、华族艺术的一些工作者，他们做了很大的奉献的那些工作人员啊，有机会分享这样一个奖。但因为一年只有一次嘛，他们每年都有的话，我想应该是今年里面在表现上特别突出的啊，而且有一定的历史、一定的影响的，希望他们尽快的提名。